现在在文具上头也是可以发现。那么在这玩具展呢，我们就看到了市面上出现了这样的节能电动车，只要光一照，小汽车就会往前冲。还有节能花房跟节能帽，同样都是利用太阳能的原理，不用电池就可以发电。业者说，在今年市场反应特别好，甚至有学校要跟他们合作。打开电灯，光线一照，头顶上立刻吹起一阵凉风。那边有风扇，有风扇，那戴起来感觉怎么样？很凉。这样帽上加个小风扇，发电秘诀就在这小小一片太阳能板。光线越大，电力越强。会走路的六角机器人是最近研发出来的新产品，装上轮子就成了小男生最爱的小汽车。不用电池就能跑，光点走到哪里，车就跑到哪里。小朋友看得目不转睛，还有吸引主妇的节能花房，同样利用光线照射发电，带动下方马达启动抽水机。这个马达是用很少的电，它就能够抽水，很可爱啊。就会不会很想？会。它这个900块，考虑看看。有环保概念，不少家长表示愿意掏钱买，加上马总统提倡节能概念，业者说今年生意比往常好，目前已经跟200家小学进行合作，让节能概念深入小朋友的生活中，从小开始做环保。今天新闻吴振宇、范新宇台北特报道。